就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幼儿园门口因为那道墙是朝着阳光最好的地方，一大堆的老爷爷老奶奶集中在乐山幼儿园门口，每个人都搬的凳子大大小小的都不一样，嗑瓜子的，挑菜的，然后那个聊天的，很热闹。捡完菜以后，那些捡下来的垃圾就顺手就扔到了那个幼儿园的花园里面。其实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我们把这个幼儿园的围墙当成是客厅的一个背景墙。您在设计自己家客厅的时候，在背景墙前您会放上沙发，然后坐在沙发上面舒舒服服的看前面的电视。而这个绿地改造完以后，当它打开以后，它是一幅非常生动的那个生活的直播。哦，所以我们觉得看直播一定要有个舒服的沙发。看到那么多老人坐在那儿，就想到了自己小时候，每天都会有很多人下班之后就坐在弄堂里一起聊天，这种特别和谐的这种邻里之间的一种关系，我很高兴能够在新的环境当中，仍然能看到这样的一些和睦的这种邻里关系的场景。老旧小区除了说能解决居民生活当中的问题之外，也它要跟城市的新的功能融合在一起，然后要符合人们对这个后街的这样的一个需求。我给他创造一张地图，尤其像乐山这种，就是它并非是一个南北向、东西向路径非常明确的这样的一个小区来讲，人走进去的时候可能会遇到到底我应该左转右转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在每一个道路的接口，我都要把一张地图和你所在的方位以及我可以到达的所有小区的具体的一个路口标示清楚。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位置，那么这个地图也是引导着大家继续去完成这样的一个环道的步行的一个节点。那其实做完了以后，你看这个凳子去，它能发挥各种作用。有几次我来会有老人在这儿下棋。当你的设计是真正考虑在使用的人的需求去做了之后，这个使用的人在使用的时候，他会感受到你设计对他生活的一个体贴，然后他会更爱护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环境，所以这种积极的作用在乐山新村市体现得特别明显。我同济大学读建筑系嘛，得到一个机会是能够到欧洲读双硕士学位，然后我到的是德国的柏林，然后刚踏上欧洲这一片土地的时候，我觉得整个就是一种 culture shock。 特别不一样的是他们的街道总让你感觉到很漂亮，很有秩序。那个时候我在那边的学习也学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街道也是一个空间，它也可被设计。想把德国所看到的这种街区的设计的理念和使用的理念带回来，一直是一个心里面的一个梦想。